记者陈云桃园报道，桃园警察局日式宿舍群十月底完成整修，暂时命名为桃园77文创园区，预计明年中试营运。但是议员范刚霞反映文创园区用词过于腐烂，提议透过公民参与共同命名。桃园市文化局即日起开放命名投稿，一月线上投票，最终获选者将颁5000元礼券。文化局文化资产科科长魏淑珍指出，未来采多元跨界经营发展，为包含艺文展演与讲座、小型音乐会、文创交流平台与餐饮服务的艺术创作交流平台，带动桃园文化资产的活化，预计最快明年六月将试营运。范刚祥11月质询指出，警察日式宿舍群距离桃园火车站步行仅需5分钟，占地3250平方公尺，有4栋日治时期警察宿舍。文化局企图打造桃园区文创基地，却始终无法定名，名称从桃改园艺文沙龙园区改成77文创园区。年轻有余，创意不足，建议举办公开命名活动，透过开放征选，让桃园人说出自己的城市故事，获得郑文灿认同。文化局也遵循办理。文化局表示，命名活动分为网络命名投稿与线上投票二阶段，即日起至明年1月7日开放线上投稿，将遴选5件作品进入第二阶段票选，入围就送600元礼券。线上投票从明年1月15日开放投票至2月11日，投票可上 https://goforms9.1rlng9ekvev2， 将抽出20名投票者送100元礼券。文化局指出，最终结果会以第一阶段评选分数占 50%， 第二阶段投票数占 50%， 最高分可获得5000元礼券。